下面我们看野生的，先看虫和鱼这一类，因为先有虫，这个字不念虫，念毁，一个虫叫毁，毁是什么？我们说就是眼镜蛇，因为人最怕蛇是吧？早期的时候，那眼镜蛇也是最毒的，所以这个开始的时候，这个毁是这么一个样子的，非常清楚啊。这个字也是它，动物的它，也是这个字啊。都是从一个来的。为什么叫他呢？说那个人早期很怕蛇，一早晨起来说打招呼，不是说你吃了没有，是说你昨晚上碰到蛇了没有，说无他乎，明白吗？啊，早晨见面说你好小姐，无他乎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昨晚上碰蛇了没啊？这是你当初生活就是这么一个样子啊。一个蛇叫毁，两个蛇叫鲲，这就是昆虫的鲲。我们今天写的这个鲲啊，实际应该写两个虫的这个鲲的啊，这不用说，三个虫才是虫，因为什么？虫子总是小，它多是吧？所以用三个来表示虫。这个我们反写的虫一定要写三个的啊，我们写一个是鲲的啊，这个很多啊，能看得到这种状况。有些字很好玩，我把它挑出来讲，虽然它不是部首，这个风，这个风怎么表示？你想想，那外边吹的风怎么看不见啊？那古人想个办法说风动而虫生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这个风字啊，外边是个凤，是个凡，凡就是凤啊，是声音，里面是个虫啊。这风一动虫就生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热天的时候，我们中午你一出来，你发现那个有点风一吹，那个上树上的知了就叽叽叽叽叽的叫，对吧？古人这个经验很充足，他觉得我用这个方法来表示风啊，这么艰难的东西的表示啊，非常漂亮啊。其实这个是凤凰的凤啊，当时画的是凤凰的样子啊。有人说龙凤古代都没有，我们都有点怀疑，说不定就是有，是吗？嗯，不然这些字形怎么造的？这个是他刚才说了，就是那故乡问无他乎，是吧？不是我说的啊，许慎说的，看到没有？许慎是从一代一代人传下来的。见面打招呼，草居唤他，怕蛇，一见面说无他乎。昨晚上咬你了没，是吧？我们有时候调侃说啊，你还活着啊，是吗？有这种关系啊。这些字非常漂亮，你看这个字，这巴，有重庆人知道你们的地方是巴山，对吧？重庆叫做巴，四川叫做那个成都叫做蜀，是吧？巴和蜀不是虫，都是跟蛇有关，看到没有？这是虫蛇出没的地方。啊，这个巴好漂亮啊，这个这么大个，就是这么大大猛蛇，很清楚的样子啊，巴山的。这个是蜥蜴啊，有人说这个蜥不是蜥蜴，是倒水，有人说这个是蜥蜴，说文说是蜥蜴啊。这个翼啊，就是那种我们说的那个怎么说，四个角的那种，是吧？那种蛇，但是它没有什么毒。因为它容易变色，蜥蜴不是有时候它变红色吗，是吧？所以它后来引申去表示变化叫做翼。什么叫周翼？也不断的可以变啊。这个二爻变成了各种卦，八卦八八64卦，这里面就是意啊，意象。这是鱼啊，鱼不用看吧，这个字形不用看，两个鱼就是打鱼啊，就是我们今天三点水的这个鱼啊。这为什么要用两个鱼啊？你那个网里一拉起来一堆鱼是吧？用表示多。这个是燕子，画的多像，对吧？啊，太像了，所以没啥可讲的。这个龟，你看那个脚啊，原来的龟字写的这么复杂。所以有人说我们要回到繁体字，回到繁体字挺难写的，是吧？你这不好把握它的笔画，是吗？那真的繁体的龟就是这么写的啊，不能写成我们今天这个样子。今天这个样子是简化的，是1956年简化过来的哈。这个是冕，冕就是青蛙类的哈，蛙冕，没问题吧？很清楚的啊，这看图像就可以了。我们要佩服我们古人，比如说产卵的卵，你要产卵的卵，你画两个圈圈就麻烦了，对吧？你那个圈圈是啥呀？我认为的是两个山楂，或者你认为的是两粒米都不可以。那你他观察了有那个青蛙产卵的时候，在水里边，青蛙产卵产在哪里啊？它粘在草叶上，看到没有？一个叶片旁边一堆卵长到那个地方，所以这个字形是这个样子的啊，很漂亮的，造得非常好。哦，有些很难，比如这个晨，什么叫早晨？啊，这个震动的震啊，诸如此类的这些字都从这个晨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啊，这是天干，地支是子丑寅卯，辰是五位，那个辰是什么？这一看字，我们现在看很清楚，这个辰就是大贝壳，那蚌壳，对吧？
那个爬起来很大的一个蚌壳。最开始的这个蚌壳做啥用呢？人用手拿这个蚌壳干嘛？耕地。最开始你没有铁器啊，没有工具啊，对吧？你在山上面你可以用石斧石头，那在海边的人用什么呢？大贝壳的那个壳。所以农业的农是要从这个贝壳的，看到没有？农业的农过去是从城的，哈，看到没有？也有上面从森林的，也有从田的，就是说把用手拿大贝壳把那个树林给砍掉，把它变成良田，然后耕种。这个字扯了这么多，所以我们今天看看这个农业的农变成我们这个样子已经没办法讲了，是吧？我们能看得到这个关系啊。